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最近热度很高的综艺节目《我们的歌》第二季发布最新消息，人气很高的实力派男歌手周深确认将回归节目。在确认黄绮珊和小鬼等人加盟之后呢，周深的确认回归让很多观众对节目更加的期待了，也让比赛开始进入到更加有看点的竞争环节。消息一发布呢，就引起了很多网友的热议。有铁飞升号的黄妈黄绮珊实力强劲，让很多嘉宾呢感觉到了很大的压力。而邓紫棋呢，因为行程的原因，让小鬼王琳凯暂时代替她参赛。不过呢，周深的回归无疑是让人惊喜的，观众们希望周深能够和李克勤一起返场，相信到时候能够引起网友的一番讨论。然而在我们的歌第二季当中呢，除了老牌实力唱将的完美演出，新生代歌手的精彩演绎呢，我们也不能够忽视的。这其中呢，最抢眼的当属是人气女歌手冯提莫了。冯提莫的颜值一直被网友称赞的，她的歌唱实力也非常强，但是有很多网友对她的唱功有质疑。而在我们的歌第二季这几期播出之后呢，冯提莫和前辈钟镇涛为大家带来了几首经典歌曲，完美的演绎，默契的配合都让人惊艳不已。节目中呢，几位前辈对冯提莫的唱功也给予了很高的评价。而在和钟镇涛合作的《为爱痴狂》火爆全网的时候，原唱刘若英对冯提莫给予了高度评价，认为是全息的诠释。本身就拥有到众多粉丝的他呀，经过这个节目之后又吸了无数的粉，而这些粉丝呢，全都是被他的声音所吸引的。在后面的比赛当中呢，冯提莫和周镇涛又合作了《大海》以及《你是如此的难以忘记》，这两首全新演绎的老歌都给观众带来了很大的惊喜。在演绎到《大海》的时候，冯提莫用广东话唱了全场，给人一种耳目一新的感觉。在两个人饱含激情的演绎之下，击中了所有人的心，引得全场的观众情不自禁的跟着大合唱。而两个人在合作的《你是如此难以忘记》的时候呢，冯提莫甜美清透的歌声和周镇涛成熟低沉的嗓音完美结合，现场气氛非常轻松。值得称赞的是冯提莫高超的真假音的转换技术，最让人意外的就是后面两个人的舞蹈竟然配合的是天衣无缝，让整个会场沸腾了起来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